张作霖夜渡太子河，真就没想到遇上了水贼。您说那年头得有多乱？要不怎么说遍地是匪，多如牛毛啊？这话一点都不过分。怕什么来什么。这个水贼还挺邪乎的，被张作霖一拳打落水中。这家伙是个亡命徒，晃着肩膀子就扛船。张作霖不会水呀，三晃悠两晃悠，哭穷夸大，把小船扛翻。张作霖大头朝下就栽到河里头了。3月的时候，在辽南一带呀，也不太暖和，尤其在那时候的气候比较寒冷啊，那水凉的都扎骨头啊。张作霖还不会水，冷气一进鼻子，这就喝开了。但是张作霖呢，年轻，有把子力气，为了活命，他在水里头就扑腾开了。那个水贼利用这机会，把张作霖的东西全给弄走了。那张作霖呢，也不知道怎么扑腾上来的。在太子河的中心有一条夹信子。什么叫夹信子呢？就这个水中间地势比较高，水狂的时候这夹信子看不出来，水不狂的时候呢，这就露出一条土地来，长不到半里，宽也有1丈挂零。张作霖扑腾到夹信子上来了，下半身在水里泡着，上半身抓住这陆地呀。张作霖张着大嘴就喘开了，脑袋比刘斗还大着6圈，心里头跟翻开锅似的。能有20几分钟，张作霖才缓过这口气来，用手狠狠地掐了掐脸蛋子，这才知道没死，也不知道那贼跑哪儿去了，船也没影儿。张作霖就喊吧：“救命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”喊破了嗓子，也没人搭理他。什么原因？一，深更半夜；二，旷野荒郊，这哪儿找人去？张作霖心说：“我是必死无疑了，甭别的，冻也得把我冻死。”后来眼前一发黑，失去了知觉。说这话的时候，这天呢就见放亮了。张作霖迷迷糊糊的又清醒过来了。冻得手脚都麻木了，往两旁一看，全是水呀，离这汉岸还挺远呢。张作霖攒足了气力，又呼救。要说迷信的话，就说人不该死，总有大救。这话呀，当然是迷信，但是也有个凑巧的劲儿。偏南有个老头要出门，撑着一只船从回宁浦赶奔康家铺子，听见张作霖呼救的声音了。老头一听，谁喊呢？挺远呢，捋顺声音，仔细观看，哎呦，那夹信子上趴着个人呢。
我不能不管呐。船只一掉头，赶到出事地点。这时候张作霖又昏迷过去了。这老头心还真好，把船靠在夹信旁边，定个橛子把船头拴住。他也上了夹信子，费了9牛2虎的劲，把张作霖周在小船上，然后把绳解开，一掉头回到家里是回宁浦。这铺子正把太子河边，到家里他老伴儿直男直女一大帮就傻了，这怎么回事啊？这人是干什么的？哎，别问了，救人要紧，这人够呛。一家都是好人，把张作霖抬到里屋，湿衣服给他扒掉，拿干毛巾把水给他擦了，老头拿2床被给他包上了，把张作霖头上的水也擦净，告诉他老伴儿，快沏一碗热汤，多搁几块姜，另外咱家还有红糖没？净说傻话，哪来的红糖？那就姜水吧，快点！一大碗姜水给沏来了，给张作霖撬开牙关，一勺一勺慢慢给喂下去。没说嘛，张作霖体格倍儿棒，就是冷和惯的。那么经过人这一抢救，时间不大，悠悠转醒，睁着眼睛一看，明白怎么回事了。一个老头一个老太太在炕边站着，后边还跟着几个年轻的。张作霖本心想起来给人家磕头，但是现在才觉察出来什么都没穿着，一丝不挂，那都叫水泡透了，叫老头都给扒掉了，这玩意儿没法起来。张作霖在被窝里一抱拳，恩公，我说点什么好的？救命之恩，恩同再造。我先恕个罪，我给您在这儿磕个头吧。围着被子想磕头，老头赶紧把他摁住了。哎，别，小伙子，你怎么回事？怎么掉河里去了？哎，老人家不是那么回事，是这么回事。老头听完了一愣，我说你说的那个水贼长得什么模样？天都快黑了，我没太注意，比我这个能高着一脑袋还得多。这人长得不怎么样，大饼子脸，好像脸上还有几个大黑麻子，下巴壳有痦子没有？好像有，还挺大个痦子呢。妥了，又是这个王八蛋，这个小子一点正事他也不干呀。张作霖一听，这老头认识那个水贼呀，我得要我的枪，得要我的马呀，我很多东西都在马的入套里呢。张作霖就问老人家，这一说你认识那个人？认识。小伙子，你放心，好好在这儿养着，体力恢复之后，我领着你找他算账去。他把东西给了你还则罢了，不给就把他扭送到官府。我就不信邪了，有砖有瓦有王法的地方，就这么无法无天的乱胡行啊！这老头这一说呢，老伴儿拽了他一下子，那意思你别把弓拉得太满了，要来好了，要不来呢，你给自己不留点退身步。老头也明白老伴儿的意思，不过老头呢继续问张作霖，是本地人吗？离这不远，我是小黑山2个沟的。那真不远。贵姓啊？免贵姓张，叫什么名？双名作霖，字儿叫雨平。张作霖，
老头忽然像想起点什么，张作霖，我说我跟你打听个人，你认得不？谁呀？这人姓郑，叫郑翠萍，你认识不？张作霖一笑，那我怎么不认得？我们是过命的好朋友啊，那是我郑大哥，我是他的磕头把兄弟。哎呦，这可真是一家人相遇了。我说张作霖，你知道那郑翠萍是谁不？不知道，那是我儿子，我叫郑福臣。哎呀，张作霖心说，将来能写套小说啊！怎么这么巧？咱们在前文书说过，张作霖在海城蹲监坐狱，同号里有个难友，就是郑翠萍。郑翠萍是青马坎三界沟杜老派手下8大炮手之一呀。那是张作霖到三界沟得通风报的信，杜老判才领人救出郑翠萍。也就是说，张作霖是郑翠萍的救命恩人。今天遇上郑翠萍他爹了，越唠越叫，老头高兴的不得了。我儿回来过，跟我都讲过这些事儿，要不我怎么能记住你的名字呢？你是不是还叫张老疙瘩？对，那是我的乳名，大伙都这么称呼。哎，那就错不了了。老爸呀，恩人来了，快给煮热面。你看他们家生活并不太富裕，但是出手很大方，给卧的鸡蛋，点一点香油，可能多少的还搁点味素。和张作霖吃的这个香啊！这2碗热面下去一见汗，整个恢复了。那衣服也干了，张作霖把衣服换上，下地给老头磕头。从郑翠萍那边论，管老头也得叫蒙父，管老太太叫蒙娘。这一家人高高兴兴，问这问那。张作霖当说的说，不当说的他不能说呀。不过有一样事情，马枪他得要。老头说这么办，你那在家听信儿，我马上就去。天不黑以前我肯定回来。老人家您多费力了，没说的，自家人嘛。老头走了，上哪儿去了？过河到康家铺子，找一家姓于的，老头叫于文成。这于文成啊，跟谭福臣也是好朋友。等找到老于头家里头，老于头就问老哥，怎么下场来了？有事儿吗？有事儿。你那宝贝儿子呢？哎呀，你提他干什么呢？他经常夜不归宿，也找不着他的影子。找不着也得找。你儿子又捅娄子了，知道不？老于头一听一皱眉，他又干什么缺德事儿呢？他是够缺德的，他又当了水贼了。好嘛，好像没把人家灌死，把人家的马还有一只带响的家伙，据那人说还有3发子弹，还有几百两银子，都叫你儿子给劫了。那是我说的，不说着人家到辽阳报官了。我呀把人家安抚住了，现在在我家听信呢。我特别过河来找你来，我说你赶紧把你儿子找着，把东西如数还给人家，凭着我这张老脸再说几句好话，这事儿完了。不然要把你儿送到官府就得砍头，你们一家都得吃挂烙。于文成一听，气得咣咣直跺脚，天哪天哪，我们老于家哪辈做了孽了，积出这么他妈个败家子儿来？我们是本本分分的庄户人家，怎么出这个贼儿子？嘿嘿，气死我了，气死我了！老于头急得直撞墙，那有什么用啊？老郑头就把他拦住了，快找你儿子！我哪儿找他去？
他不是上辽阳逛窑子，要不就出入赌场，10天半月不回家来一趟，到家来连摔盆再摔碗，翻箱子倒柜，值钱的东西都叫他给拿走了。他不光在外头缺德，在家他也缺德。这小子早晚必遭天报。哎，你说这都没用，找不着也得找，多派几个人。后来这一打听啊，真找着老鱼头这儿子了，在四合铺呢，跟一个寡妇闲扯呢。这俩老头气冲冲到那把他堵到屋里头了。他儿子叫什么？叫于子山呐。说这小子浑横不讲理，那驴的邪乎。老头进去了，就跟他玩了命了。可是郑福臣也跟来了。一开始于子山不服劲，还不承认呢。后来老郑头一瞪眼，我小子，你跟你爹耍驴行，你跟我耍可耍不出去。我可告诉你，人证物证俱在，咱凭着老交情跟你好说好讲。你要不听，要胆敢耍驴，现在我就报官。你小子吃不了兜着走。于子山一看这是真的，有点发威了。大爷，那是我酒后无德，干了这么件蠢事，就因为我在赌场里输的太多了，那饥荒啊，赌不上了，我没办法才这么干的。您了别生气好不好？我把东西如数给他，您只要不报官就行。孩子，这就对了。我再向你交个底，你知他是谁吗？那我怎么知道？张作霖，张老疙瘩，小黑山二大疙瘩。我提他你不知道，我提个人叫杜立三，你知道不？那谁不知道？那威震辽南的活阎王，对，他跟杜立三是盟兄弟，杜老盼是他干老啊。你把他劫了，你几个脑袋？要叫杜立三和杜老盼知道，率领柳子来了，学习康家谱，把你们家祖坟都得刨了。我的妈呀！我真不知道，我该死，我马上就去准备东西。第二天，这于子山把抢的东西如数送到回民府，在他爹和郑福臣的监护下服刑请罪。等见着张作霖之后，他是脸红脖子粗，规规矩矩往那一跪，我该死，我有眼不识泰山。你说张作霖恨他又有什么办法？人家家里人都挺好，算了吧。张作霖用双手相搀，我老兄，不知者不怪，你别客气了，赶紧起来吧。那你答应我别报官，别报复，那是自然了。你放心，这事儿算过去了。哎呀，多谢，您真是大人办大事啊，大笔写大字。他不知道说什么好了。张作霖看马完好无损，那支枪都给擦了个倍儿亮，子弹、钱搭子、路套、马鞍子一样不少。张作霖想得了，别得寸进尺了。哎，当天晚上，老郑头、老于头摆了桌酒宴，既是道歉，又是给张作霖压惊。另外呢，给这于子山呢给打和。在席面上，张作霖发现这于子山这人还不是个坏人。你别看他是水贼，这人没什么心眼儿。张作霖还挺喜欢他，在这儿就交了朋友了。这于子山您可别小瞧啊，将来到了伪满洲国溥仪，做了康德皇帝，这于子山居然做了陆军大臣。你就这小模样的水贼出身，那是后文书，咱暂且不提。张作霖哪有心在回民府待呀？也就将养了2天半吧，起身告辞。这于子山呐，老于头
老郑头一直送出去有10来里地呀，难舍难离。于子山还说呢，老弟，哎，我现在追悔不及呀，我真打算永远跟着你将来不管干什么阔事，能不能给我打个招呼，也给我找条出路，我也省着游手好闲。张作霖说好，我把地址交给你，我住到黑山二道沟，你可以去找我。如果到二道沟找不着我，离那12里地有赵家庙，你到赵家庙一打听我，无人不知。实不相瞒，我还成立个小小的保险队，我是保险队的头子。别的我不敢保，只要你到了我的保险队，吃喝不愁。于子山那大嘴一咧，那好，我记住了，爹，你帮我记着点啊，不定哪阵我就冒上去。张作霖这才离开回宁浦，紧催大马是赶奔家乡。哎呀，张作霖心说呀，简直是做了一场噩梦啊！将来要回忆起这些事儿，简直是啼笑皆非。这趟出门怎么这么别扭，事儿没办成，坑坑洼洼，净遇上麻烦的事儿了。死了好几回都没死，往后不出门了，赶紧回家看娘去。也不知道媳妇儿现在怎么样，姐姐怎么样。张作霖心里是万分牵挂，他着急呢，马当然是走得快了。走到这地方叫牛心坨，离着牛心坨还有6里左右吧。张作霖骑着马正往前走着，噌！从树林里蹦出一条汉子来，把张作霖这匹马就给拦住了，大吼了一声：“站住！”您说多大嗓子，把这匹马吓得前蹄抬起多高了，就地转了2圈，把张作霖吓得也不轻。再入坐骑一看，这条汉子手里边拎着一口铡刀片，上身光着膀子，脑袋上勒着一块红布，下头蹬着彩裤靴子，目目横眉呀，看这意思也是刚喝完了酒，跑这儿劫道来了。张作霖刚然一愣，马屁股后头有人喊了一声：“别走，拉着点！”张作霖回头一看，还有一位，这位长得是长中带草帽，细高挑，细米拉的眼睛，穿着一身青衣服，手里头提着标梭，就练武术的那花枪没那缨子，一根棍前头是枪尖儿，但是磨的也非常快呀，就在张作霖的后心给顶上了，这一刀他妈扎死你，叫你穿糖葫芦，去见他来！哎，张作霖不吃眼前亏，把2只手高高举过头顶，下来！张作霖一片腿从马上跳下来了，心说我倒了8倍5的血没了，刚出龙潭又入虎穴，遇上吃生米的了。看这意思，这2位好像凶神恶煞，我可别吃了亏呀！伸手拽枪能不能拽？能。他怕一下拽不利索，那后边的枪就给他捅进去了。所以张作霖心里头挺镇定，把手高高举起来了。这俩家伙一看被劫的这个主挺老实，就马匹起来了，过来把马捋了捋，这匹马还不错，怎么说也值20两银子。有一个牵着马，那个过来把扎枪放下来搜张作霖的腰。你想想，他们又没有快家伙，这是找吃亏呀！果然这俩人没什么经验，搜身的这个主蹲着撅着屁股，正要解张作霖的衣服扣，
张作霖迅雷不及掩耳，噌拽出手枪要力敌二